人生百态皆有不同，酸甜苦辣亦在分享。一个人能影射众生，一天却蕴藏万象。我是张瑶，让我带你去敲开别人的心门，看一个人的一天。大家好，我叫李江涛，来自山西运城，工作地点在鄂尔多斯，从事毛杆矶的售后服务工作。我们这个屋里还住了几个同事，他们都出去干活去了，我今天也得去趟榆林，有个矿上有点问题，过去看看。从这儿鄂尔多斯开到榆林大概需要多久？到今天咱们去的矿上大概需要两三个小时吧，两个多小时。我负责的设备名称叫毛杆矶，主要用于井下巷道掘进时支护顶板，因为这边是个矿区，周围煤矿比较多，我们常年住在这边，就是为了保证这些客户能够正常生产。鄂尔多斯这几年发展比较快嘛，它那个人们常说就是扬眉吐气嘛，四个字，就是扬就是羊绒，煤就是煤炭，土又稀土，气就是天然气，所以鄂尔多斯的资源还是比较丰富的。煤矿这个行业比较特殊，它不能停产，所以我们必须保证24小时开机，除非你下井去处理问题。平时的状态你都是需要手机保持开机状态，出现问题第一时间能联系到你。是要拍一个什么宣传片？就是拍我一天干了些啥。下井必须戴安全帽，换这些井下专用的衣服，不能穿自己的衣服，因为自己的衣服怕不是粘的，下去有火花不安全，所以要换上下井的专用衣服。完了一会儿我们还要去领灯、自救器还有定位仪，下井必须带的东西。咱们今天下的这个是个斜井，所以开车下去。像在鄂尔多斯里面有那个竖井立的，就直接坐那个跟电梯一样，我们叫灌笼，坐那个下去。我第一次下井是2009年刚到公司，大概两三个月以后，在榆林一个矿上实习，就是学习毛杆矶，因为以前从来没有下过井，只是听别人说过。第一次下井吧。觉得也挺紧张的，也挺兴奋的，也挺好奇。咱们现在就往下走呀，这个井深大概在300米左右。吃饭吧，吃饭你不也吃吗？啊，你们的饭也有。大概是前两年煤矿开的太多了，所以中国现在是煤炭产能过剩。我希望国家以后能关注的这个行业，因为煤矿在煤矿上干的这些工人们实在是太辛苦了，他们经常看不见太阳，早上起来的时候5-6点就得起床，然后到矿上以后开班前会啥的再下井，晚上从井下上来的时候。太阳已经落山了，在井下工作很辛苦吧？
般。辛苦就辛苦，一般。一般辛苦。你是幸福的，我就是快乐的，为你付出的再多。我就是幸运的，我幸福走过的是你搀扶的。饭吃吧，快吃吧，挺香呀。嗯，挺香的，挺香的。哎，我这是第一次下地，也是第一次在地下300米的地方吃饭，这个挺兴奋的，而且在矿下拍摄也这个许可也挺不容易的，应该是一个比较难忘的经历。开始。现在咱们吃完饭了，就去工作面里回去，设备啥的他们一直在里面检修着了。完全什么都看不见呀。对。去那边设备那边可能好点，设备那有灯光，可能会好点。你看到这么周围这四周全是煤，你看这都是煤。哦，这就是煤。哦，这就是煤，这全是煤，上面下面都是煤。我们这个毛杆机就是为了支护用的，支护这个顶板，像这个毛杆啥的，先打个眼，然后把设备材料啥的放进去，然后把顶板吊住。哦，把顶部支撑是吧？对对对，是。这个东西就是树脂，这井下常用的一个东西。你看这两种颜色，一个红颜色的，一个黑颜色的。它是两种东西，中间一个东西给隔开，然后咱们打好孔以后把它放进去，然后一搅拌，两种东西混合以后，瞬间就几秒钟。它会凝固，然后凝固之后就把这个顶板给吊住了。咱们一会儿就要用到它，一会儿就可以看。这个是做什么？这个是调一下这个，因为这个泵的压力不太正常，我们调一下这个泵的压力。这是个压力表，你看现在是待机压力。咱们一会儿是，一会儿咱们按一下毛杆，看压力多少。然后平时需要320左右。这个压力有点小，我们把它往大调一调。叶师傅，那咱们打上一个试试吧，看看这个压力怎么样。好。这就刚才是准备介绍的要用这个东西。这就现在就一根毛杆就打完了，能承受好几吨的。虽然我们的工作比较枯燥，但是在这个地方我也收获了很多东西。每当处理完问题，看见设备能够正常运转的时候，自己也挺有成就感的。那聂师傅，我走了啊，辛苦了啊，谢谢啊，师傅们辛苦了。好，走啊。我感到我的工作有一种使命感，所以不管再苦再累，我也想把我这份工作做好。回家吧，回鄂尔多斯。
我来这个地方上班差不多快六年了。这个地方属于矿区嘛，离城市也比较远一些，平时下班的时候也没有啥娱乐的地方，没有娱乐项目，所以下了班以后我经常喜欢一个人来到山上面走一走，看看这个风景，然后心里马上感觉很开阔。在底下这些像这些沟沟壑壑的，非常像我老家那个山西运城。小时候我们经常去地里面干一些活呀，打枣呀之类的。羊了肚肚，瘦了筋，腰三道道烂，咱们见个面面容易，哎呀啦花花难。一个在那山上哟，一个在那沟，咱们见不上个面面，哎呀，找一找谁。